感染 Omicron 以轻症为主，但是咳嗽跟感冒有差别，请教作恒。随着国内的确诊数不断的飙升那现在要进行疫调来匡列也会时间拉得比较长。那在这段期间，等于说民众还是自己要提高警觉心。那当然这个如果要怎么样才能够发现自己是不是感染了这个 Omicron 病毒呢？其实 Omicron 它确实是以轻症为主，有轻症率呢是来到了99%。那当然还是会有极少数的人，他可能是比较严重的，有一些人呢会有肺炎的情况。既然它是以轻症为主，那很多人就会疑问那到底怎么样才能够分辨我感染的是 Omicron 还是感冒呢？其实医生就说，如果是感冒的话，常见的症状包含了咳嗽，较少是有发烧或腹泻，但是还是会有一些人有这样子的情况。那如果是感染 Omicron 病毒的话，会出现的像是喉咙痛以及咳嗽、流鼻水。如果感染的是流感的话呢，那比较常见的是发烧、肌肉酸痛。所以呢，观众朋友也可以参考一下这些症状。如果你有身体不适的话，在跟医生来进行陈述的时候，也会比较好做判断。那有注意到吗？其实感冒跟感染这个 Omicron 病毒呢，都会出现的像是咳嗽的症状不过这两者的咳嗽其实也有不太一样因为如果是 Omicron 的咳嗽的话，它的是比较是干咳，而且是长时间比较剧烈的。那如果是感冒型的话呢，通常会带痰，是湿咳、短促，而且是比较有间歇性的。独立专家张明威认为，台湾未来单日最高是会破7万人，再交给作恒。在今天国内的确诊数又创下了新高了，但是包含指挥官陈时中在内都说大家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因为还没有来到高峰。根据陈时中的说法，他说单日的高峰可能是会来到4.5万人，不过现在还有专家认为说不止可能会破7万。这个是独立专家周明威他说你看到4月1号是104例，那到了7号的时候呢是380例，14号就874例了。接下来都是很快速的在增长到24号的时候已经是破5000例了。那确实现在还没有达到指数上升的最高峰，但是呢，他认为最快在本周就会单日破万，而这个时间要持续多长呢？他说至少会维持2到4周才会达到平稳期。再加上他算一算如果根据国外的经验，南韩、香港以及新加坡呢，他们在高峰的时候的确诊数平均数呢是全人口的0.322%，但换算下来，台湾有2300万人，再乘以这个0.00322，等于是7.4万人。换句话说，就未来最大的确诊数他估计单日可能就会破7万人。他也强调说，现在这个筛检是没有办法100%取代隔离的。我们一直说要共存，但是共存并不是代表说突然就全部放掉了，忽视疫情的扩散。因为你同时呢还在进行很多的大型活动学校也还在上课这样子呢，其实确诊数会不断的飙升，也可能会造成医疗量能的负担。所以他说，缩短隔离天数当然是一个还可以的这个方法。他说这样可以解决经济的问题，但是接下来有一个关键，那就是我们的快筛剂到底够不够？如果出现 Omicron 症状，在家照护医师建议可以吃7种食物，再请作恒说明。感染 Omicron 很多的病患他们会出现一个症状，那就是喉咙痛这个喉咙痛可能还会导致说你食不下咽，吞东西都非常的困难。再加上这不舒服，所以很多人可能就会觉得没什么胃口。但是生病的人如果还不吃东西的话，那恐怕这个要恢复的期间呢也会拉得更长。现在医生就建议其实呢借由食物是可以唤起胃口的。也就是说呢，如果感染这些 Omicron 的症状的时候呢，你可以建议食用7种食物，像是优格冰淇淋这些呢东西是比较好吞入喉的。再来是有含电解质的饮料以及汤类的，这样子也比较好吞得下去。另外是蛋白质奶昔，这个可以补充一些热量。再来是十字花科的蔬菜，以及呢像是肉酱面这种东西它都说是比较可以帮助你吞咽的。另外呢，在英国他们也有提供一个4大饮食的原则，比方说呢，这个可以多吃蔬菜水果，
果，这有些纤维啊，或者是维生素等等的，也可以帮助你恢复这个原本的样子。另外是呢，也可以善用冰箱，有一些冷藏的东西啊，当你真的急需的时候呢，也会派得上用场。还有就是摄取足够的蛋白质以及热量。最后就是食不撒咽的时候，很多东西吃起来可能没有什么味觉，那有一些香料，像是蒜啊、姜啊、辣椒啊，都是可以帮助你更有食欲的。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